好吧，我承认是不错。幼稚。那里有一家 Appet Grill 还不错，试试。Never did I think to ever have you and kiss you. Love is so bright and it feels so unreal. So finally, just let me be your man. Bitter, bitter sweet. Bitter, bitter sweet. Bitter, bittersweet, so bittersweet. Bitter, bittersweet. Bitter, bittersweet. Bitter, bittersweet, please, my dear. 非常感谢你的帮助，希望我能有机会回报你。但在回报之前，希望你收下车钱和酒钱。不用客气。So finally, just let me be your man. 甜甜，汪小甜，一会儿下车你给林一阳还钱吧，我刚给他转，他没收。哎，这边。哎姐，这就是林哥推荐那个汉堡店吧？是吗？还有时间吗？饿。车还有20分钟才到，你要饿了走呗。好。我好像有点饿，要不要去吃个汉堡？先吃这个垫一下吧，回去再说。姐，你说我们给林哥吃什么呀？你在这边有知道什么好吃的东西吗？我也没想好，这边也不是美食出名的城市。那干脆直接问一下林哥吧，他对这边比较熟。也行。我和我姐到你学校附近了，晚上约个饭吧，林哥。好好玩，我会喝饵了。怎么了？他会喝饵了。啊？他不是刚回学校吗？怎么又回去了？可能有急事儿吧？怎么办呀，姐？我还想问你呢。我错了，早知道今天问一嘴。你还知道？哎，姐，你别生气嘛。我错了，姐。我跟你生气，气都气不过来。来都来了，走吧。车到了。好。Are you international students?
Yeah. Pershing University, right? It's the most famous one. Its tuition fees are too expensive. Not yet, but I hope so. 阿姐，你听到他说的？这学校本来就是贵，正义之前提过。林哥不简单呀。人家怎么样跟你有什么关系啊？这怎么能没关系呢？他可是我俩的大恩人，好不好？行。一个我有生以来见过最帅男人推荐的。拍照狂魔。没多帅，欺骗大众。哎，有照片没有？这2天一直听你弟说没见到人，心痒痒。当然不会骗你，要我是女的，一准看上。一般普通人，我弟夸张。你实事求是行不行？对呀，实事求是，不许带个人情绪。好吧，我承认是不错。幼稚。那里有一家 Appet Grill 还不错，试试。汪小天，你忘了人家也能看见了吧？你为什么不提醒我呀？我也忘了。那我这起来。哎呀，没事儿，你又没说他坏话。再说了，你刚才不是夸他了吗？哎呀，我真的一点都没想起来。啊，真没事儿，林哥人多好呀。太丢人了。啊，真没事儿，哎呀。我不说话。看人呢？你无不无聊？喂，是我，帮我去招待2个小朋友，我临时有事，顾不上。你帮我把他们照顾好，我帮你去一次，这是交换条件，仅此一次，下不为例。